三大宗旨就是信、母、爱。信就是信仰、信心，望就是愿望，啊，有愿望就有目标，啊，爱，爱就是听。啊，我来教会，这三我虽然25年的时间来伫教会，我感觉啊，咱向这三个目标来追求。咱来教会，我将时间看作认真，所以来教会爱认真听，听牧师讲道，有咧变的重要话，咱拢着记起来。你确实咱的生活上会得到帮助。啊，我这拢有诶，90岁、90岁、80岁、90岁，还有少年，实在讲是啥拢无够好。啊，但是安尼起来只献酬啦吼，啊，阮帮助。让大家帮忙啊！所以坚固信心，无论你发生什么代志，你有啥物忧伤，有啥物欠安，你拢祈祷，祈祷上帝一定会听到你的声，会予你平安。所以咱常常讲，主的同在就平安。咱安尼讲，也会安尼吃。无论有当时啊，大家互相要讨论代志，啊，食些物件，我食些安怎讲？你若甲想讲吃食嘞，就是对你身体有帮助嘞，伊就是一定会有帮助。安那想就是一定安那吃，啊，所以健康是非常重要。啊，咱第五忙嘞，五忙就是讲，虽然咱年纪较侪，啊，心态较少年嘞吼，都袂一直老化去。我讲，就爱有进步，无进步就是退步，啊，退步就是对无？会予人淘汰掉了，对啦。啊，你若有咧进步着，大家咧会感觉讲，吼、哦，有当时啊，大家讲，我迄个，啊，你可能无变，我有啦，有变啦，变较少年啦。Yeah.
家庭所有人。今日听，我的性命未得到平安喜乐，也未得到丰盛。这是我奉献真挚的念头，就奉你接纳，也愿你千百万岁修正我家庭的中间，安尼一个配合双子的命。阿门。